能够相信的人，除了我爸爸，就只有你，只有你。公司出事了，沈贵被捕了，新安代完了。我要去找高一，我这还有点急事儿。以后不用再去找高一，新安代就是他介绍给你吧。高一，新安代出事前，你们丽都天印撤资，你是不是没有告诉我爸爸？是。我这次重感冒没考好，下次一定100分。这一道题7分，应该是65分。真的，爸爸，我是及格的，不用再战了。